想爬漫画山，还是要游太空？一个人旅行选择多。This hotel is so, so cheap, so, so nice, so good people. 所以我觉得蛮好的这一个房子，因为很多背包客的人都是一个人，好像我自己一个人的话，真的是蛮方便的。一个人出游，你有了新的选择，就跟记者一起来体验全新的太空舱。单身旅行逐年盛行，像这种一格一格像是太空舱的胶囊旅馆，受到年轻人与外国观光客的喜爱。进出使用感应卡，床位空间宽度有100公分，深度是200公分。虽然空间不大，但照明灯、梳妆镜、保险箱、国际插座一应俱全。洗澡或是交易厅需要走到另外的空间，床位区保持安静。浴室男女分开，但淋浴间的拉帘让人觉得好害羞。厕所设置免治马桶，能够满足各式需求的客人。住一个晚上，平日600，假日800元。体验下来，对身高183的记者来说，真的略显拥挤。但店内设置贴心的踏阶以及耳塞，是省钱旅游的好选择。如果你的梦想是想要睡在漫画堆中，接下来这个将会是你不错的选择。一个人出游，除了住旅馆，还可以选择住这种复合式的漫画店。漫画、电脑任你使用。这里是结合漫画以及网络咖啡的复合式空间，除了一般阅读区，这里还有包厢可以选择。琳琅满目的漫画随便你看，重点还有饮料自助吧，随便你喝到吐。浴室干净，设备整齐，但是要额外付钱。单靠一个简单拉门的包厢，虽然有隐私，但却无法锁门，安全可能会有疑虑。包夜6个小时只要360元，如果想埋在漫画堆也不怕吵，这里绝对是超值选择。我要睡觉。地产中心采访报道。